第686集，枯荣老祖现在处于一个特殊的情况，所有的根本被归元灵木所断，连巨龙起一点力量都会瞬间被吸收，可以说是惨得不能再惨了。这般情况之下，他自然再也控制不住枯荣气旋以及生命锁链了。枯荣气旋也就罢了，无非是大肆吞噬着他的生命力，并在逐步的消散开来，一步步重新化作枯荣季风，席卷整个枯荣岛。生命锁链，这个枯荣老祖倚仗的要张凡性命的大神通，顿时就成了大麻烦。水往低处流，不患寡而患不均，天地万物，天道人事，皆依此理，讲究的是一个平衡。失去了枯荣老祖的控制，生命锁链就成了一个沟通的通道。枯荣老祖的生命力与张凡的一比，就无异于皓月和萤火、大海和湖泊之间的差距。于是接下来的事情就顺理成章了。张凡本来斑白的头发如同墨水染过一般，蓦然间转成了乌黑，每一根头发上皆有光华流转，正是生机充盈到极点的体现。皮肤上的暗沉和干瘪也不见了，代之的是满面红光，光滑内敛，一息间似有一个光层在皮肤下流动一般。张凡深吸了一口气，只觉得浑身的力量涌动，几乎破体而出，口中更是忍不住一声长啸，声震九天。增强的不是实力，而是生命力。老槐树的生命力何其恐怖啊，这一反哺顿时险些将张凡给撑爆了。枯荣老祖的麻烦还不在生命力的流失上，张凡的收获当然也不仅此。有一建筑巍峨，看似不可撼动，但是只要在某个支点上加上一点力，就能够让一切坍塌。此时的枯荣老祖也是如此。失控的枯荣气旋，抽血一般的生命锁链，根本被归元灵木所占之后，体内诸般异种灵力的暴动，槐树这一凡木天生的缺陷就失去了压制和弥补。所有的问题都集中在一起，片刻之前还不可战胜的枯荣老祖顿时如沙上的城堡，一推就倒。这最后一推便是归元灵木了，如同迎接着朝阳，抖动着露水一般，轻盈舒展开第二片碧玉一般的叶子。归元灵木根植枯荣老祖的身上，对灵木来说，枯荣老祖便是上佳的土壤，这一展叶吸走了土壤中最后的一丝肥力。沙沙沙，老槐树颤动着，站立着，生的气息属于枯荣老祖的气息飞快地淡去。植物与人相比，就是其有根植之处，这是优点，是依托，可是在某些时候也是弱点。将希望寄托在他物他人之上，本就是对自己对生命最大的不负责。此时的枯荣老祖便是例证。感受到枯荣老祖的气息飞快地淡去，张凡先是一喜，继而心中一动，一个疯狂的想法忽然涌上了心头。所谓灵光一闪便是如此，念头方动，张凡就随着本心的动作，竟是没有考虑其中的风险和得失。这种情况在他一生中鲜有出现，可是此时却如同一个天音在心中环绕百遍，根植心中，再不可逆。呵，张凡长身立起，周身上下绿光大作，与此同时一抹痛苦之色在脸上浮现，钻入胸口之中，捆绑神魂之上的生命锁链在飞快地淡去，再也用不了片刻功夫，它便会最终消散。这本是好事啊，但是在张凡灵光一闪之后，这道锁链变成了他计划之中最为关键的一环，若是有失，一切都不要再提了。时间不多了，蓦然间张凡一拳垂在胸口之上，沉闷一声似重锤勒骨，鲜血瞬间从口鼻之间溢出，汩汩如泉。身上的伤势
顷刻之间便在汹涌而来的生命力支撑之下痊愈了。他不管不顾，一字一顿地喝道：枯木逢春，逆转。顺则以木灵之气复苏草木之灵，逆则消耗生命力汲取木灵之力。顺逆之间简单无比，却有几个人能够想到呢？枯木逢春的逆转便能改土为纳吗？更有几个人有张凡此时的条件呢？体内有无穷无尽的生命力，不惧怕消耗，生命锁链的另外一端则有无穷无尽的木灵之气，为枯荣老祖无数年的积累，一个草木之灵的大妖一身精华之所在。天成的局面，天欲不取，反受其咎。轰！霎时间，张凡全身飙血，鲜红的血液溅射出百丈开外。与此同时，往往血液刚刚喷溅而出，伤口便已经愈合。如此反复，在破裂和愈合之间轮转，无边的痛苦瞬间把张凡淹没。再大的痛苦也要忍受啊！他心中明白，这样的机会绝对不会再有第二次了。仰天长啸声中，澎湃的木灵之力恰似大河滔滔，奔流不息，涌入张凡的体内。顿时，他整个人如同吹气一般的膨胀了起来，强大的不逊色于他多年积累的火灵之力的木灵之气涌入，又乏合适的功法引导，尽数堆积在他的体内。此时的张凡无异于人形的木灵晶石，初始之时尚且还能看出人形，到得后来唯能见得草木灵光汇聚成球，将其浑身包裹，再也看不出半点本来的模样了。这就是赤裸裸的掠夺，可怜枯荣老祖一生的羞耻就这么生生地做了别人的嫁衣裳。有诗云：苦恨年年压金线，为他人做嫁衣裳，这正是枯荣老祖此刻的写照。时间在此时已经失去了意义，苦道人、莫灵、蛮牛一个个眼睁睁地看着眼前的变化，一颗心高高提起，全然不觉时间的流逝。似是只过了一息，又似如过了一生。砰的一声气爆，生命锁链崩溃。生命锁链上尚未及传递到张凡体内的木灵之力，当时就溃散于空中，化作一道绿色的波纹席卷。霎时间，犹如春暖花开，焦土上绿草如茵，崩溃的山壁上有繁花似锦，片刻之前的人间炼狱顿成了忘忧乐土。一声叹息蓦然响起，似是为这些散逸的木灵之力而惋惜。旋即光球收敛，张凡一步踏出，现身人前。此时他外表上看去与寻常无异，然而眉宇之间凝聚的一颗绿色光球时不时地搏动一下，每当其时便是他皱眉止步、面露痛苦之色的时候。相当于枯荣老祖一生修持的木灵之术的半数便尽数凝聚在这么一颗不起眼的绿色光球之上，等待着张凡慢慢的消化，并借此得到某个契机。踏前一步，缩地成寸，张凡伸出一只手来，稳稳当当地接住了无力跌落的归元灵木，其下随风散落的木枝积粉俨然崩塌的小山峦，其正下方一个豁然大洞跃入了他的眼帘。砰砰，张凡面前的豁然大洞之中，一股股的气体接连不断地从洞口处挤出，发出声声恰似气泡自水中升起破灭的响动。每一股涌出的气体暴露在空气中，皆呈青绿之色，不是那种剧毒的绿，而是犹如冬去春来，在二月春风之下冒出第一片嫩叶一般的颜色，生机勃勃，随便吸入一口，直沁入心脾之中。先前正是感受到了这汩汩而出的气体中旺盛的生机和木灵之气，这张凡才出手接住了归元灵木。
此木不愧为天地灵根呢、啊、刚才那一番鲸吞虎噬可以说生生的把枯荣老祖给吸死了，吸干了，着实让张凡开了眼界。正是因为如此，他愈发的不敢让归元陵墓落入霍然的深坑之中，不然的话，即便是里面还有什么好东西，怕也是为了无底洞啊。好像感受到他心中的意思一般，归元陵墓不甘心地颤动了一下，这才渐渐归于了沉寂，仿佛认命了。在这株一人高的小树周围，灵气汇聚成旋，仅有的两片叶片之上更是各有一滴滚动着的碧绿清澈液体，这正是经过灵根淬炼被称作归元灵液的天才地宝。归元灵液可以说是天成的灵丹了，有极强的效力，尤其是对修炼木属性功法的人来说更是无价之宝。张凡肯定是当仁不让地取出一个凝练到不过巴掌大小的青玉葫芦，把两滴归元灵液收纳其间，随后衣袖一展，归元灵木在他的掌中消失不见了。同一时间，紫府周中，中央紫府神碑之旁，一株一人高的小树从天而降，扎根地上，旋即灵气汹涌而出，数倍于长春谷中在充盈的灵气滋润之下，整个树身都在颤抖，好像舒服的只想呻吟一般。第三个叶片舒卷着露出了些许嫩芽。此时紫府周中发生的一幕自然瞒不过身为主人的张凡，不过此时他的心思已经全然不在那里了。神木如电，破虚除妄，直接透过豁然深坑的地步，蓦然间他的眼中大亮了起来。心神波动之下，张凡眉心上的绿色光球一阵的颤抖，膨胀了几分，看上去就好像要破开皮肤直接跃出一般。一惊之下，他连忙收敛心神，勉强将积聚了枯荣老祖半数修为的绿色光球稳住，再向苦道人示意了一下，深吸了一口气，径直踏入了深坑之中。在他的身后，苦道人和蛮牛也是面露期待之色，紧随其后而下。这个大坑的出现自然瞒不过他们的眼睛，想来无非是此前在枯荣老祖本体庞大的根系包裹之下形成的一个空洞，现在根系全体化作了齑粉，这才暴露了出来。如此珍而重之，这其中隐藏的秘密也就可想而知了。少顷，张凡便落到了大坑的底部，望见眼前的一切，一抹狂喜之色再也不可抑制，瞬间涌上了心头。这个坑并不甚大，不过百丈方圆，坑洞之内便洒着绿色光辉，就好像缀着无数的绽放着绿光的夜明珠一般，光线柔和，照在人的身上仿佛披上了一层薄纱似的。这些翠绿光辉的源头则是一面一人高的石碑，通体碧绿，俨然是碧玉雕琢的模样。正是这块碧玉石碑第一时间便吸引住了张凡全部的注意力，甚至连苦道人和蛮牛也跟在后面下来，莫灵降落在他的肩膀上都恍若未觉。碧玉石碑的材质如何，气息怎样，这些张凡全然不曾留心，此时的他已经全身心地沉浸入了石碑上所刻的一行行字迹之中。渐渐的，身外所有的一切飞快地淡去，存在感尽失，便是那些历经无数岁月沧桑依然清晰如新的字迹也一个跟着一个变换了模样。种子落地，钻入土中，生机内敛，蛰伏等待那一声春雷炸响。春雨绵绵，滋润万物，便是土壤深厚，哪怕巨石压顶，生命的萌芽之力不可阻挡。抽枝拔芽，舒展绿叶，向着高处昂起，每一点光，每一点水，每一点蕴含在土壤中的肥力，最终都将化作不断积蓄拔高的一片翠绿，
秋风萧瑟，万物凋零，枯荣不是生死，而是天道的一部分，是循环，是沉淀，是大浪淘沙，当得来年春时，更胜昔日繁华。从一颗种子到一株遮天蔽日的大树，具体到每一年每一季度抽枝散叶，开花结果，冬秋蛰伏，春时萌发，每一个阶段，每一个时期，这草木所独有的力量，这一切的一切，在每一个字迹上倦怠着精神的演绎之下，仿佛亲身经历过无数次一般，深深地烙印入了张凡的心中，一时之间如痴如醉，沉迷在那一点微小展露出来的天道痕迹中，不觉着时间的流逝。草木本是其他生命的源泉，没有草木则无其余，最根本的也是最重要的，石碑上展露的一切无不暗合着天道，隐含着天地间的治理。良久良久，张凡仿佛真的化身做了一棵树木，茁壮地成长着。暴风雨如何，龙卷风又怎样，冰寒彻骨一般滔天洪水尔尔，唯有生长生存生命。不知过了多久，一片沧桑之感当中，一个好像很熟悉的声音传入了张凡的耳中。先天一目造化诀，这七个字是惊呼而出的，又急又快，稍稍不留神就会错失了过去，然而落在张凡的耳中就完全不是那么一回事了。先是熟悉中带着陌生，那惊呼的语气更似是隔着一层似的从遥远无比的地方传来，随着字字句句入耳，张凡的感觉一变再变，到得最后声音入耳才全无距离，全无隔膜，真真切切地被他接受。是苦老啊，张凡叹息了一声，沧桑之感油然而生，一时间他竟是不知喜悲。先前他沉浸入内的状态可以说是一种机缘，一种千载难逢的大机缘，他的身体固然纹丝不动，然而其精神却是无数次地经历着草木的一生，若是能够一直持续下去，终究能够探寻到其最根本的源泉，从而掌握这一天地的伟力。可是机缘虽好，风险也大呀。张凡此时甚至有一种感觉，若不是被别人叫醒，他会一直沉迷下去，直到自身也化作一株大树，至此扎根。那种感觉是如此的清晰啊，一时间只觉得自己的四肢都觉得僵硬了起来。平时细心无比洞察所有的苦道人，现在竟是全然不曾发现张凡的异常，一直一把捉住张凡的胳膊，狂喜着说道：嘿，小子，这是先天乙木造化诀，先天功诀呀。苦道人一边说着，还一边大力抓着张凡的臂膀，好像不这样就不足以表达出他此时不可言说的狂喜。先天乙木造化诀，张凡自然知晓，正是碧玉石碑上所刻的木属功法，也是枯荣道人所修炼的大法。正是依靠此大法，他才能修炼到这般惊天动地的地步。可是，先天功诀又是什么呢？多年的习惯让张凡自然而然地问出了心中的疑问。先天功诀，反照先天呐！苦道人恨铁不成钢地说道，好像不知道先天功诀是什么，便是极度的无知一般。先天功诀，张凡的确是不知道，但是反照先天的意思，他却是再明白也不过了。再对比一下碧玉石碑上所记载的功法，终于恍然大悟。先天乙木造化诀，这门先天功诀，张凡虽然还没有修习，甚至还没有精研，但是若论对其了解，他却是当仁不让的。此前他沉迷其中的意境，正是通过石碑上记录的功诀一字一句的来演绎的。他虽然没有用心记忆，然而现在稍稍一回想，便如清泉一般的在心中流过。
对照苦道人的说法，对照先天乙木造化诀本身，再联想到此前的感悟，张凡心中一片明悟，疑云尽散。所谓的先天功诀反照先天，指的便是这套先天功诀可以将吸收而来的木灵之气在体内通过功诀运转，去无存清，最终修炼而成，乃是该属性的先天精气。这套先天乙木造化诀所修炼而成的便是先天乙木精气，以此先天乙木精气来驱动任何一种木属性神通，威力倍增都是小说的，更有无上的功用待其发掘。霎时间，张凡从头到脚如甘霖天降，舒爽到了极点。仅仅凭借这一套先天乙木造化诀，这一趟便不算白来了。有此神功在手，待得彻底的将从枯木老祖处掠夺而来的木灵之气炼化成属于自身的先天乙木精气，那样一来，一直被他忽视的木属性修为将扶摇直上九万里，直接追上火属性修为的可能性也不是没有。到得那时，突破元婴后期不过在反掌之间，便是尽亏元神大成，长生秘境也非奢望。先天功诀，哈，好，大好，长生可期，触手能及。张凡狂喜之下几乎口不择言，一时忘形，更是一巴掌拍在了碧玉石碑之上。轰！毕竟是记载着先天功法的至宝，经受张凡不经意的一击而全然无恙，只是颤动了一下便已如常。哎，恰在此时，张凡眼中闪过一抹亮色，好像发现了什么似的，目光一闪，凝在了石碑脚下的所在。